好不好？大家出来玩！好，欢迎各位哦，今天跟老谢出来玩哦，今天有这么多人跟我一起出来玩，因为我们今天有活动，所以跟大家讲一下今天我们的一个流程。那我们今天这个活动哦，搭乘的是小航海，然后我们要去小搞搞，船长是志谦船长，然后船上会有2位那个工作人员，一个比较瘦的，那个叫 Robby， 比较壮的，比较壮的，那个叫阿诺。所以等下在船上，如果你们有什么修趴啦、线组有问题啦，都可以叫他们2个。那如果他们2个在忙的话，叫台客也可以。如果他也在忙的话，叫我也可以。如果我也在忙的话，如果我大咬一直拉鱼没空理你的话，叫船长也可以。那今天我们这个活动哦，会有送东西。那等一下，我有准备3只天雅，这3只天雅是马丁赞助的。等一下我们上船之后，我会喊左线预备，右线预备，全线预备，开始下竿。前3只中的鱼就送1个天雅，然后我们下船之后会有一个最大尾奖，就是说你要参加这个活动，你把你今天钓到的鱼货认为最大只的，我们到港之后拿出来称。我们今天就是比大的，好不好？查甫人不哩比谁哦。然后送的东西就是马丁的小脚白一只，这一只市价大概，马丁的小白一只。所以今天大家努力一点哦，希望大家今天都可以玩得愉快，好不好？好。然后等一下我们就抽签，谢谢各位，谢谢老师。谢谢。看今天谁可以拿到这一只。来，这边有1号到8号。那从船尾开始做，因为船尾是比较不会晕的哦。然后等下抽到1号的可以先选位。我塞一下牌。不好吧？这样不会飞吗？是吧？没有，这里拿到就稍微围着吧。来，今天签王是谁？来，1号挑哪里？1号几个2个。2个是不是？左边右边你可以挑一个。好，可以下装备了。2号。来下装备2号挑哪里？3号。大概中间的位置啊，这个空的，就他旁边，我旁边。对，好，一起抽。对，那现在可以上装备了啊。老谢的生活日常。好，我们现在差不多到点了哦。然后前3只有最速中鱼奖有天雅。等一下我会喊左线预备，右线预备，全线预备，然后开始下竿，大家再下竿哦。先跟各位讲一下，钓鱼爱讲哦。对，中鱼要讲哦，钓的鱼不算哦，你要拉到船那个甲板上才算哦。拍照才算。不用拍照了，拍照太硬了。要录影才算。哦，录影，对。我们等船长扒，船紧一点。船长扒了之后，等我的口令哦。那再提醒各位一次，那个最大尾奖不要忘了哦，大家可以奋战到4点。今天支签船长，我们本来是到3点，支签船长加码1个小时，让各位多晕1个小时，到4点哦。那个你们的天雅跟铁板啊都准备好了没？等下下竿都可以下竿哦。好。左线预备，右线预备，全线预备，开始下竿。来，中鱼的要喊哦。这边大概60米敲底，69米。白带我们先靠点的话，大概会钓深一点。你们可以先到底，再慢慢拉上来。哎呦，土匪，这个动作没有啊。哦，没有鱼啊。我以为中鱼了。修趴吧。修趴不算哦。
中到帅哥鱼，哎，开枪哦！哎呦，土匪给鬼给怪，有像哦，是小趴还是？没有，我拉起来。拿起来了。哎呦，哎，感觉好像有呢。我还以为我站在谁后面谁就会打龟，原来今天不一样。土匪哥，到底有没有？感觉怎么样？现在感觉怎么样？很爽。很酸是不是？是啊。你们可以来逗趴呢。欸感觉竿头是真的有在抖呢。哦，开湖了啦！土匪哥开湖啦！恭喜土匪哥今天首尾奖恭喜土匪哥今天首尾奖，欠牙一只。来，这马丁赞助的欠牙，恭喜土匪哥第一只首尾奖，还有2个名额啊！加油加油！加油啊！还有2个名额哦！哎呦！哎呦，大哥中鱼了！有感觉无？有感觉哦。无紧，免安尼抽，安尼你钓几暝足忝的，你就放落平，安尼放就好啊。哎呀！哎呀，有意哦啊！Lucky， boss，谢谢老板。阿弟，中了，后面中了。来，谁中了？谁中了 ？Lucky，Ricky 中了。哎呀，2、3名都有人了。现在他只是在拼到尾奖喽。哎呀，恭喜2位，这2位中了。恭喜 Ricky 跟金刚，哇，好不好玩？好玩，好玩哦！来，谢谢，马丁赞助的欠牙一只，谢谢，来，恭喜！接下来就要拼最大尾喽。我们1、2、3名都已经颁完了哦，首尾奖、2尾奖、3尾奖，现在换我们来下竿。我也是要开湖一下，先吊铁板。有鱼了，那很小呢。好厉害。对啊，大概30。哦，别爽！哦，别爽！勾到了啦！来，等一下哦。啊，哥，来，你把它拿起来。把台哥的线咬断。很怕哦。没有啊。好，开了，开湖了。有鱼了，抽哟！在旋转呢。抽哦，就抽掉啦！哦，冷在哪？有抽哦。拖下去，单个。我串钩给你。串钩哎。龙哥，这个尺寸掉。我知道啊，这里又没有，回家。哦，后面在喊出啦，大尾奖是不是出现了？拖出啦！真的假的，五指？看一下金刚到底钓多粗。来，多粗，看一下。
五指。哦，有哦，这次出哦。哇，你今天是不是要赢得一只钓竿了？我很想买那一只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再接再厉。有机会，你那只有机会。再接再厉。等一下到岸边拿出来称就知道了。好哦，感谢谢董加持。加油加油，继续继续。爸爸，下课了，收竿。我们等下回港看一下谁是今天最大尾奖的奖品得主。来，你们也要参加最大尾奖的，把你们钓到的最大尾拿来这边称重。最大尾的拿出来啊，比看看谁最大尾。对，最大尾的拿出来，奖品是钓竿哦，小白。马家来啊，那你拿马家，那不用比了。不一定哦。那一箱拿过来。哎，你的那个称重的，哦，还有吗？来，哦。哦，哦，不一定哦，你那个马家不一定会赢这一只哦。但是已经变形了。金刚这一只有点大哦。罗总，刚好1斤1斤0.1两。 0.1两。哦，1斤0.1两。好，没问题。好，来马家。哦，那应该没有。哦，来，还是要称一下，还是要称一下。抓起来。有到1斤就该脱壳了。12两。差几块。来，恭喜金刚！哇，小小白子，1斤0.1两，获得今天的最大尾奖冠军。谢谢。哎，哦，船长加码，今天的船资免费。哦，马家最大马家。哦，船长自己颁奖。船长颁奖，谢谢。我们今天的活动就到这边啦。那之后我们也会举办很多大家出来玩的活动，像钓虾啦、钓鱼啦、什么池钓、海钓场，让大家一起出来同乐、出来玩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还没订阅老谢的小股东，请按下面加入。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啦，拜拜。我今天的生活，或许就是你明天的日常。爸爸，下课了。下课了。